大家好，我是徐伟强 ，SmartO 的 CEO 兼创办人。其实我去年跟各位一样，都是坐在台下听商业创业者的演讲。当然，我今年比较不一样，是我们要去矽谷那边创业，也感谢 TIE 的帮助。那我们其实知道去矽谷，一般人说，这么困难，我没有钱，我语言能力不好，我也没有人脉资源，那怎么办？我其实除了语言比较好之外，其他我都没有。我既没有钱，然后也没有什么人脉资源，甚至我没有去美国留学，也没有在美国有旅行，那我还是去矽谷创业。那我述一下我的背景。我本身呢以前是念成大资讯管理，然后交大工业工程硕士。在读书的时候，其实我那时候还没有确定我要创业，直到有一天，2011年 Steve Jobs 过世的时候，那时候我就想，我的梦想到底是什么？我的梦想呢，也希望跟他一样 change the world. Because the people who are crazy enough to think they can change the world, otherwise would do. 我也希望借由科技让社会生活变得更美好，最后改变世界。那我要怎么做呢？首先，我一定要先知道我要做什么事情。所以我其实，在求学时间本来就已经常常翘课了。说实话，我都想去诚品啊，去图书馆涉猎一些商业书籍、科技的书籍、科技的动态。所以几乎我跟不管是教授辩论，几乎产业他可能会输我，因为我每天都在看这些东西。虽然我成绩中等，但我知道我未来就是做科技业，所以我就会去follow这些东西。那过来呢，科技业这么大，说实话，只有2种模式：品牌跟代工。全世界都一样，所以我毕业的时候，我就先去华硕，也就是算科技品牌的华硕公司，外派到印度第1年去做品牌通路的业务，包含通路部件、媒体，然后行销、客服业务等等。第2年呢，我回来台湾做同个集团合作的代工业务，包含通路包含了业务行销之外，也参与了所研发、设计、开模、工业管理、财务法务。那我之后呢？我本来就要想做这些事业。那我到底要选什么题材？我知道未来一定是人工智慧跟物联网。那人工智慧、物联网这么多的领域，我要怎么切入？大家知道吗？生活要不要变得更美好？我就想每个人几乎都有家，在座应该大部分人都有家。那我何不如先切入智慧家庭，以后再扩张到社区、办公室、车联网，还有所谓的城市之间的物流、金流、资讯流、水电网络。让人工智慧加物联网更有效率发挥出来，那我就必须要有团队。当然，我其实规划了将近8个月的时间，然后把这些包含团队还有 business model 去找到。那过来就是我要如何去矽谷。当然，去矽谷你也可以直接去，你也透过加速器的方式，或者可以透过 TIE 科技部等等方式去。那我们呢很有幸就是申请到所谓的加速器方式 Space。然后我们之后呢就会去矽谷那边做所谓培训创业。那除了去矽谷，为了世界上其实最顶尖的人才在矽谷，以及只有矽谷可以改变世界这个地方，我们才会去之外，我们还有3大原因去矽谷。第一，矽谷的所谓的创投以及天使投资人，说实话，资金比全世界任何一个地方，不管中关村、竹科、台北都多，目前还是这样。第二，市场，因为我们做的是智慧家庭，美国将近有16% 的家庭户，也就是2000万户左右，用的是智慧家庭产品，已经有用。所以第2个是市场，第3个就是所谓的文化跟人才。矽谷是最大的科技人才聚集地，也就是说，他们有创新的思维、创新的文化、冒险犯难的精神以及开放的这种思想，所以我们决定去矽谷。本身呢，我们刚开始其实是在方 Space， 它其实是从500-600队选拔，我们那届15队。其实有其他海外的团队，包含我们台湾团队1队，中国有3队，印度1队，澳洲1队，然后其他都是美国团队。那其实在那边学到3大的内容。第一，所谓的创业课程、创业能力，像它有包含讲 pitch、business development， 然后 marketing、finance、legal。那最主要呢，我会强调说，我学到 pitch 能力是最多，因为它其实每个礼拜都会教你怎么 pitch。那其实美国矽谷分成3大 pitch 类型，第一种是 elevator pitch， 30秒，他会教你如何在30秒做好 pitch。第2种是短的 pitch， 2分钟，不带投影片。第3种是6分钟左右带投影片。它针对不同的 pitch 类型，它都会教你，你这时候到底你的结构要放多少时间，用秒数来算。它是这张 slide 怎么样做几秒，它是用秒数来规定。那他有强调，不管哪一种类型的 pitch， 投资人说实话没有时间听你在那边讲一大堆。
它只有7秒钟，你7秒没有吸引到投资人，你就不用再讲。所以你一定要把最关键的东西在前7秒就讲出来，吸引投资人的目光。然后后来我们当然有顺利做完 final pitch， 然后也是有投资人接触我们。第二 ，F1 Space 学到另外一块就是所谓文化，除了本身矽谷当地的文化之外，因为它很多都是海外的团队，包含印度、澳洲的团队，我们可以跟他互相交流。第三就是 connection， 中文翻译成人脉网络，因为不管是他们 F1 Space 会介绍一些投资人。VC Angel， 甚至他也会介绍一些其他的募资活动，请我去参加。那当然，我们后来有顺利从里面引荐的投资人获得所谓的资金。那未知的道路，说实话，矽谷有好有坏，但我先讲比较坏的部分，跟矽谷的文化比较没有关系，跟治安比较关系。其实我那时候在旧金山算是北边一个地方，被黑人抢，我真的被抢。然后我那时候他抢走我的iPhone，去追他，他在前面一个10公尺的建筑物前面，然后我后来一个人嘛，所以我请人家帮我报警。那警察到的时候，你猜警察跟我说什么？美国警察说什么？他说：“你有证据吗？你有 video 吗？”那我说：“我手机被抢，附近也没监视，我怎么可能有证据？”那后来就只能做笔录，然后结束。那我想到其实美国治安很差，因为我本身做智慧家庭，我就考虑到所谓居家安全，因为本身公司的产品有人脸辨识的升级。所以我可以知道那个人的脸，然后把它记录起来，传到云端或者传到手机，让警察可以借由这个证据来去抓这些坏人。所以我就把这个故事讲给之后就是来F1 Space 的投资人听。后来很顺利的，投资人领投签约30万美金。那这个大家应该知道是什么吧？星巴克有什么特别的？说实话没什么特别，就只是我其中去一个星巴克。那大家应该有听过一些故事，就是去矽谷啊，很多咖啡厅、星巴克会遇到投资人，我真的遇到。我从网络上先找一个所谓创业活动，我也不知道里面的人会是谁，那我就进去，大家就先自我介绍，然后最后他会让自己有3分钟的 pitch 时间，然后我就直接拿着平板当场 pitch 完后来有投资人真的有兴趣，然后当然也谈了一段时间，最后他投资20万美金，所以在星巴克是真的可以拿到投资。那其实矽谷我觉得有3个东西大家也要经历啊，就是第一个就是募资相关的活动，这是我在 Intel 的一个演讲厅，大概200-300人的一个 pitch。那除了 pitch 之外，他们还有很多类似媒合的对接，或者是1对1的 meeting。然后第二种活动是这种比较交流式的，就是不一定是募资形态，它可能就是人与人之间的交流互动。然后第三个就是大家知道 party 嘛 ，party 说实话大家是放松一个好地方，那对我而言，不是。对我而言，我是为了不是偷酒，是为了拿钱。因为我去矽谷最主要目的就是要先拿第1轮的资金，也就是 C 棒。因为真的是有投资人会进去，但是我没有实际借由喝杯酒拿到房顶，所以我是借由喝咖啡拿到房顶。然后矽谷第2个就是要体验就是所谓的文化与精神。我这边讲一个小故事。矽谷主要是一个创新精神。我在一场 pitch 活动的时候，有一个年轻小伙子，然后我不知道他做什么，然后我一直以为他不是创业家，然后直到他上台 pitch 完说他已经拿到 Angel Fund 的时候，我才说哦，原来这个小伙子这么厉害。你们猜这个小伙子几岁？有点接近，答案13岁。他已经拿到Angel Fund，我比他年纪大2倍，我还没拿到那时候，所以我就觉得我爹更。所以我觉得矽谷就是不论是哪一种冒险犯难或是创新，小朋友成人都可以去做，只要有梦都去追。最后是人脉网络的部分，除了本身刚才的 Founder Space 之外，我还透过像是自己参加一些创业活动，甚至我在网络上透过 Facebook、LinkedIn， 还有像是群众就是天使投资的募资平台 Angelis 去找一些投资人的见面，就靠这些努力找。那最后我们大概在矽谷做了15场 pitch。见30个投资人的各个别 meeting， 然后拿到50万美金 C Fund， 也就是1600万台币的资金。然后我目前因为有释放15%，公司价值现在是1亿600万台币。那最后就是说，其实创业没那么简单，因为我个人我住公司1年，睡公司1年，然后我每天工作15小时以上，每周超过100小时，但我还是很热爱我的工作，因为这是我的梦想，我要实现改变世界的梦想，坚持到底，最后也会成功。那最后也希望大家可以多花点 love， 追寻自己的梦想，然后实现梦想。谢谢大家。谢谢。然后
后我们目前有在征才，然后月薪最高是10万块在台湾工作，然后包含 UI 设计师、marketing， 还有网络创业工程师，谢谢。Good job 啊，那跟对啊。哦，今天串起很多合作，所以好，谢谢伟强的分享，那当然也谢谢 Robert 分享，